和影帝隐婚三年，在我宣布复出之时，影帝被曝与小花恋情。为了捧他，我的芯片女一被换成女二。他说：“双双，你空窗期三年，不差这一个。”我离开的义无反顾，转头签了敌对公司，而他却红了眼，抓住我问：“是你送我到这个位置，不离婚好不好？”故事开始。三年前，影后奖项拿到手软的我销声匿迹，没有人把我和如今大红大紫的影帝裴云洲联系到一块。三年后，我在一档综艺上宣布复出，仍如曾经温婉靓丽。昔日影后玉霜惊艳归来挂上热搜第一，而影帝裴云洲和小花地下恋情曝光的词条紧随其后，火爆全网。我坐在回公寓的车上，细看着狗仔的偷拍照片，男人搂着娇小的女人，他低垂的眼眸动情缱绻，画面很清晰，俊男靓女。右边小图放大了男人光风霁月的容颜。嗯，这是我老公，拍摄地点是在某酒店地下车库。嗯，确实地下恋情，这还真是裴云洲助我付出的一份大礼。我的热度全没了，我被气笑了，笑着笑着眼眶被氤氲一片，我仰着头闭上眼，将快要决堤的泪水压下去。半小时后，我来到许久未归的一间房子里，没多久密码锁叮的一声，是裴云洲，满身酒气，依旧温润金贵。小花柔柔弱弱地扶住他，二人紧贴着，我的目光滚热。这间公寓是我和裴云洲在一起后，他用攒了很久的工资首付买下，房间里的一切都是我亲手装饰的，一床一被，小到浴室墙上的挂钩，而他居然知道密码。小花越过我，将男人放在了沙发上，他娇盈张扬，像一只漂亮的猫，轻咬着唇，玉姐，那是绯闻，我们只是在探讨剧本，难怪看照片时就眼熟，是裴云洲的戏校同学乔芝，以前见过一次。我冷笑问，抱着探讨剧本，哪位老师教的？乔芝白皙的脸颊一红，无措地绞着手指，半晌，他声音中夹着哭腔，说，对不起，玉姐，我还是很喜欢他。哦，对了，乔芝还是裴云洲的初恋，唯一的前任，他和我在一起时就说过这件事，他还说，当年乔芝抛弃他出国深造，他们早就结束了，不存在藕断丝连。我望向沙发上的裴云洲，眼睑询问，那你呢？男人修长的手指轻按着眉心，五分清醒，又好像在用余光打量着我的情绪。久久未言，乔治的眼中蓄起满满泪水，忍不住问他，云洲，你也喜欢我的是不是？裴云洲微微启唇，轻轻冷冷地回了两个字，不是。乔治比我还正愣，裴云洲声音低沉，阴着几分哑，抱歉，我有老婆了，我们止步于此。乔治哭着夺门而出，或许我和其他妻子不同，白月光登门挑衅，而我一没有暴跳如雷，二没有动起武力。在裴云洲看来，我冷静的像一个外人，甚至没有过多的质问，只是在确凿事实前，质问向来多此一举。裴云洲磁性的嗓音唤着，过来，双双，好久没见你了。是啊，挺久的。他忙着新电影上映宣传，我忙着调整到之前状态，主要是上次分别前，我们吵了一架，他不同意我复出，让我安心待在家里，我不愿意。他音质诘问，就这么贱，非要再往深渊里跳。我像是被最亲近的人捅了一刀，心房空了个窟窿，于风中烈烈作响。他意识到自己口不择言，慌乱的道歉，对不起，我只是太爱你了，我好怕再发生那样的事。我将他推出了房门，自嘲一笑，我们暂时别见了，彼此冷静一段时间吧。他一愣，冷审道，你会后悔的。这一冷静就是两个月，我并不想过去，可沉重的双脚不受控制地走到他面前。裴云洲伸手圈住我的腰，稍微用力，我便坐在他的腿上，他温热的指腹摩挲着我泛红的眼圈，含着淡淡笑意问，哭了？废话，我不想理。偏过头，他扳过我的脸，强迫与他对视。双双，我看了那场综艺直播，你好耀眼，只是坐在那儿就让我挪不开视线。双双，我和他没什么的，这间屋子也没有其他女人住过，信我好吗？我滚了滚喉头，把满腔的话语咽回去，只落下一个好字。接着我俯身试探性地吻他的唇，却注意到男人微闪的目光，我拉开了彼此的距离，强撑一点笑意，我先去洗澡了，晚安。只有一间卧室的一居室，裴云洲睡的是沙发，我们很久没有抱在一起睡觉了，我快要忘记他怀抱的温度，在酒精的作用下，他睡得格外沉，就连深夜我来到他的身侧，看了他很久很久都没被发现。是什么时候他开始变了呢？好像是半年前，我开始管理身材，常住美容院，以及积极的配合心理医生的治疗。裴云洲外地拍戏归来，我替他点了一桌外卖，他上眼睑微抬，问，没有煲汤吗？以往他回家都会提前发信息，例行报备。我则炖上一锅鲜鸡汤，掺杂滋补的中药，我体谅他一个人养家辛苦。他喝着汤，满脸幸福说，在外面的每一天无不再馋这一口，但上次炖汤被烫伤后，我便害怕手上留有伤疤了，那样会与大牌珠宝代言无缘。我如实回答这个原因，裴云洲眸光一暗，薄唇紧抿，
沉默了片刻，望向我，双双，是认真的吗？确定付出？我点头，演艺是我挚爱的事业，如果不是那次意外，在我心底留下创伤，我不会退圈。可乌云骤雨过去，天光乍现，晴空朗朗，而我总不能一直在泥泞中挣扎，懦弱的让裴云舟舔舐我的伤口。我很爱裴云舟，我想和他并肩携手，所以我为了他勇敢地踏出阴霾，再次站在万众瞩目之下。那时裴云舟是什么神色呢？我没太注意，我以为他会为我高兴。之后他变得繁忙又沉默，都是我主动联系他找话题，我以为他是事业上升期太累导致。可后来我才知道，他不希望我回到那个圈子。我时常网上冲浪刷到帖子关于裴云舟的，他们说这种看起来禁欲系的美男大都有养金丝雀的爱好。我笑着匿名回，也许吧，但大失所望，金丝雀不是我，是一位白月光小花。早在一个月前我就收到信息，100万买断你和裴云舟隐婚秘密。我无视，又一条信息附带一张照片，再加100万买断裴云舟出轨丑闻。这天是裴云舟斥巨资并主演的新电影上映，口碑和票房是狂涨之势，也是他成立的日月传媒处女作。裴云舟有大好前程，他很努力，哪怕曾经跑了10年龙套，但吃的苦中苦方才成影帝，这其中还有我付出的浓浓心血，他绝不能就此止步。我像吃了苍蝇一样泪流满面，给了对方200万。第二天裴云舟转发恋情热搜，附上假字。下午我去了日月传媒，我付出后的第一部电影叫追逐星光，公司安排了几位主演和导演见面。进入电梯后，一抹红衣俏影闪进来，乔治长裙摆动，笑盈盈问玉姐还有脸参加这次见面会。我实在不想理会，乔治目露怜悯，语气嬉笑，看来玉姐尚不知情，云舟更换了女一号，只能委屈玉姐当配角与我搭戏了。我蹙起眉头问，你在胡说什么？主演不是定过了？乔治扑哧一笑，眨眨眼回，我可没有胡说，是我告诉云舟我喜欢你那个角色，云舟就给我了。今天一早消息已经通知给导演他们了。电梯门一开，我不可置信地奔向会见室。导演道，是裴总的意思，女一号由乔治主演，而玉霜你是女二，裴总说你才归来，多适应适应。我如雷劈中，震得浑身剧痛。裴云舟为了捧乔治真是煞费苦心，他们不知道我与裴云舟的关系，可乔治知道。在我去找裴云舟的路上，他又拦住我，警告的口吻威胁，我想要的东西不会得不到，我喜欢的终究是我的。整洁明亮的办公室混杂着嚣张的女士香水味，我一进去就闻出来和乔治身上是同一款香。裴云舟坐在办公桌后，双手优雅的交叠，英气逼人，知晓我目的，他直截了当，双双，你空窗期3年，不差这一个，是不差这一个女主角，可偏偏这一次就不一样啊。我已很多年没有演过配角，是公认的实力派演员，我曾经行程爆满，顶奢代言不断，如今一复出就要给一个刚入行的小花做配角，我的粉丝会怎么想？观众会怎么想？我红了眼，你不相信我的实力吗？他说，你是拿过影后，可那是过去，乔治的人气正高，让他出演女主对公司更好，我不甘心，可我们答应好的，剧本也是我挑选的，这半年来我都在为这个角色做准备。他淡漠回，双双，我也要公私分明的。好一个公私分明，堵得我哑口无言。我望了望剔透的落地窗，如吞刀片，艰涩开口，先是和乔治亲近，现在又把角色给他，这就是你让我后悔的方式吗？裴云舟没有迟疑，嗓音低沉，是。他走到我身侧，扣住我颤抖的手，默默低语，双双，我终于让你过上好日子了，我只要你回家当我的小乖。他的面容忽然晦暗，让我看不清，记忆中我爱的那个清澈男孩已经不复存在。我不禁频频回忆我和裴云舟的相恋往事，那是6年前，我25，比裴云舟大3岁，童星出生步步花路的我是20年老戏骨，在主演一场青春校园片中，裴云舟的男号只有一景，是与我擦肩而过时回眸注视。午休期间，我坐在安静的休息室看书，裴云舟呼之在眼帘，刚毕业的他浑身裹挟着少年青春的气息，带来一缕清凉的微风。少年个子高挺，黑色细软的垂发下，清秀的眉骨拓着明朗的影，他笑容阳光，大大方方的打招呼，师姐，很高兴能见到你，你的表演是我无数次借鉴学习的楷模。我颔首礼貌回，你好，我是见过这个少年的，在我18岁时，重病垂危的妈妈托我带他去了一个剧院，那剧院曾经辉煌绚烂，是妈妈年轻时常演出的地方，可后来荒废破败，不曾想在破破烂烂的舞台上却有少年自导自演了一出剧，妈妈很久没有这么开心的笑了，我也笑了。那晚妈妈像是没有遗憾的在睡梦中去世，那段期间更是我的低谷瓶颈期，我鬼使神差再次去了剧院，一次次观看着少年孤零又盛大的演出，他总是在那里满怀热情地演着，散发着希望之光，每次见我们会心照不宣，互不打扰，慢慢的我冰冷身心被这束光温暖。7年过去，他看起来已经忘记了我，可我深深铭记，
我被他治愈救赎过，再次重逢，看多了圈内尔虞我诈的我，关注到了这一股如涓涓细水，仿若向我奔来的清流。裴云舟混迹在各个片场，只落个脸熟。他演技不差，但没背景没团队，只能跑龙套。我开始有意托朋友提携他，前期尽管当不了主角，可能分到更多的戏份。从男六男五到男四男三，从无名氏到入演员表，这些影剧中女主始终是我。我们的对手戏变多了，在片场相遇，他会惊讶欣喜地说，真巧啊师姐，我们又在一个剧组。我莞尔一笑，他岂会知道这不是巧合，是我的有意为之。他把我当成前辈，时常来请教我，可他已经做得很好了。我没有拒绝他，因为我很喜欢与他相处，纯净又舒服。至于正式交往，是在一个发布会当日，我的黑粉出现，泼来不明液体，站在最边上的裴云舟是第一个挡过来，粘稠刺鼻的液体劈头盖脸的浇向他，他全然不在意，一身狼狈，先确认我无碍，再松口气道，还好不是硫酸，还好你没有事。黑粉被保安带走，裴云舟被我带去整理，我找人买了一套衣服让冲完澡的他换上。裴云舟从迷蒙的水汽中缓缓走出，湿哒哒的发间垂落着水珠，我皱了皱眉问，怎么不擦干？他摇头，过会儿会干的。考虑到他不顾一切替我挡下危险，我拿来一条毛巾给他擦拭头发。坐在椅子上的裴云舟乖乖巧巧的，好似任凭我摆弄。过了会差不多干了，我要挪身时，他却握住了我的手。男孩滚烫的体温烧灼着我的肌肤，我讶异的与他对视，那双浓墨色的眸中翻滚着磅礴的爱意，咻的一下将我点燃。四周静悄悄的，只有彼此的心跳声砰砰作响，伴随着少年纯粹且深情的告白，我喜欢你，当我的女朋友好吗？我现在是给不了你什么，请等等我。我很上进，差点忘记了呼吸，我迟钝的点头，好。裴云舟笑得好高兴，漂亮的虎牙抵在了唇瓣，牵着我的手摇晃着，口中已经在描述美好的未来，真可爱呀，像是得到主人夸奖的狗狗。我脸上是淡淡的笑着，可心里同样激动喜悦。我坚信着我喜欢的人不会出错，他总有一天能红透半边头。秘密交往后，我毫不吝啬地把好资源推给他，虽然他还顶多演男二，绝大部分时间我们是在片场相见。裴云舟会偷偷又小心翼翼地递来视线，那灼热的目光包裹着我，快要将我融化。明明就几米远，却只能用微信交流。我大都是夸他刚刚演得很好，裴云舟扬起优美的下颌线，难掩雀跃，那当然，我可不能拖你后腿，但圈子就这么大，难免会有一些谣言，类似于我周转于各个大佬膝下，为了资源没有底线。对于流言蜚语，我习以为常，一笑而过。裴云舟口上说着不在意，可还是时不时的检查我手机，害怕我傍上大佬就丢弃他。少年有自尊心，我是知道的，但在这个圈子，自尊比草贱。在裴云舟签约的原公司倒闭后，我引荐他去了雨季传媒，是我的好友季思怀的公司。进入雨季后，裴云舟凭借一部暑期档大热剧，一跃成为拥有千万粉丝的顶流。那套一居室的公寓贷款被一把还清，我们在这间小屋里举杯庆祝，他抱着我，眼尾染上醉意的红，情深承诺，小乖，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总有一天我会成为你戏中搭档的男主角。我单溺在他的温暖怀里，感动的泪水簌簌滑落，阴湿了他的衬衫领口。可是裴云舟呀，你早就是我生命中的男主角，追逐星光如期拍摄，我的出现让剧组工作人员意外，不少是我的粉丝热泪盈眶的表示总算是盼到我回来。我的余光瞥向被忽略的乔治，他恶狠狠地瞪着我，应该在无与我甘愿当起了配角。我自知一旦放弃，正如他所愿，可在演艺圈待了20年的我，扛过打压，穿过小鞋，这点小伎俩真不算什么。那会儿我气愤和不甘，是因为裴云舟的言而无信，并不是我怕了。我入戏很快，眼泪似真的，笑容似真的。乔治在与我对戏时，气场总被压过，更连一个场景被叫停过多次，他无处泄怒的丑态格外滑稽。我暗暗嗤笑，这就是裴云舟想捧的小花，果然男人面对初恋就没带脑子啊。其实我并不确定裴云舟有没有出轨，哪怕收到了那张他和乔治接吻的照片，我也想将照片摆在裴云舟面前质问，可不是亲眼所见，只要他矢口否认，我就没办法彻底放手。乔，即便演了无数爱情剧的我，现实中依旧是个傻瓜。盛夏，室外拍摄酷热难耐，季思怀突来探班，还送剧组一车水饮。我关上手持电风扇，坐进他开着冷气的车。自裴云舟违约离开雨季后，成立日月，和雨季是明面上私底下都不对付。季思怀还对我诉过苦水，昔日有农夫与蛇，有东郭先生与狼，今日有我与你忘恩负义的老公。季家产业庞大，季思怀是正儿八经的金圈太子爷。他说他钱多烧的荒财有了雨季，所以日月不必争合作，他大可以拱手相让。但这位看起来混不匹的公子哥，却是国外常青藤大学毕业，才华横溢，长袖善舞。季思怀一向是嬉皮笑脸的，这会儿先有认真的问，妹妹，裴云舟对你好吗？父母离婚后，我妈带着我嫁给了季叔叔，
这个重组家庭并没维持多久，但祭司怀依旧把我当妹妹疼爱。此刻我张了张口，不知道该怎么说。祭司怀抚平我蹙起的眉，喉结滚动，沙哑温热的声音传来，妹妹，祭家永远是你的家，只要他对你不好，随时回家。我18岁时母亲去世，我没有家了，祭家再好也始终不是我的家，所以我是那么爱裴云舟，那么珍惜我与他的家庭。可好像自始至终都是我一个人的努力。祭司怀的车驶离，我回到片场，裴云舟不知何时来了，递给乔治一杯奶茶。哎呀，我只是说一句想喝而已，点外卖就行了，不用特意跑一趟。乔治害羞说着，一边拿挑衅的目光望向我。围观的工作人员发出艳羡声，他们不知道裴云舟是已婚，只见乔治被特殊照顾，就以为恋情是真的。其实我也挺羡慕的，因为我和裴云舟从来都没有在众人面前亲密过。杀青后庆功宴上，裴云舟也来了，一个副导演喝多了握住我的手，玉霜，你还是和当年一样光彩迷人，依旧那么招人喜欢。我尴尬地抽回自己的手，裴云舟投来邪腻的眼神，副导演扭头看向乔治，色眯眯地说，我还记得乔治水里的那场戏，腰段和水蛇一样柔呢。在他要往乔治腰上摸时，裴云舟一把将男人的手往后一掰，当场五指扭曲骨折，导演吃痛大叫。裴云舟暴怒发声，我的人你也敢碰，找死。其他人赶忙拉架，迅速将小导演送去医院。最后饭桌上只剩下乔治、裴云舟和我，乔治被吓哭了，钻进裴云舟的臂弯里说，云舟，我好怕，还好你在，没有让我变得不干净。他似在一语双关，意有所指。闻言裴云舟的身体一僵，手掌温柔地轻拍他的后背，没事了，芝芝，我会让你始终如一，我的眼睛肯定是长了针眼，不然怎么会这么痛。裴云舟，你不是说我是你老婆吗？不是说和他止步于此吗？那为什么只维护了乔治而不是我？我听到我心碎的声音，我的良好修养让我忍住拿酒泼他们的冲动，可这幅画面也太恶心。我拎起包包走人，刚到楼下，裴云舟却追上来，抓住我的手问，你是不是在生气？又是一句废话。我嗤笑，鼻头酸涩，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你是想让我后悔，还是真的和他好上了？裴云舟微微沉默，随后他眸光沉沉，平静又坦诚地回，在娱乐圈这片沼泽里，只有我能让他继续干净无瑕。我愣了一下，眼眶好涨，身体也站不稳，我压抑着呼吸自嘲地问，所以肮脏的我就可以随便被人践踏欺负是吗？裴云舟低声，双双，你们不一样，你知道的。是啊，我知道，我比不上乔治，我哪有他清白干净。三年过去了，我第一次当着他的面揭开自己鲜血淋漓的那处伤疤。裴云舟，我总算明白成婚以来你为何不肯碰我，我以为你是担心我，可原来是嫌弃我脏啊。裴云舟否认得很快，别这么说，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立即追问，那你现在亲我一下呀。见他沉默，我迅速踮起脚尖将唇凑过去，他猛地往后一退，躲得很快，是厌恶至极的本能反应。我抹了一把脸上的泪，嘴角勾起苦涩的笑容，是当年我图资源和那群人接近，方才遭遇强暴，即便留下心理创伤而退圈，也都是我活该。我想我肯定哭得很难看，头一回在他面前如此失态，无论他对我冷暴力还是和乔治纠缠不清，我忍让的原因是我舍不得他，舍不得这个小家，他飞得越来越远。他也说过他很喜欢演戏时的我，为了追上他的脚步，我努力自救去回到他的身边。我又哪里错了？我后悔了，我想说我可以回归家庭，只求他别再折磨我抛弃我。可乔治打来电话说自己很害怕，感觉有坏人跟着。裴云舟很慌张，直接扔下我就走。我拽住他的衣服卑微央求，如果你这次舍我而去，我便再也无法原谅你了。他甩开我的手，丢下含糊其辞的一句，除了我没人能接受支离破碎的玉霜。少年的爱意时而气势磅礴轰轰烈烈，时而偃旗息鼓戛然而止。我演了无数场生死离别的戏，每一次都哭得撕心裂肺，极其逼真，不曾想有一天会在现实中真正上演。他说的也对，我的身体肮脏不堪，我配不上这位炙手可热的青年影帝，除了他兴许没有谁再接受我了，但我的心永远如年少时热忱清明。三年前的那场事件是裴云舟的心病，也是我的人生污点。包间里推杯换盏，我等了很久，始终不见裴云舟来。他的信息最后一句是，有点事晚点到。我们都喝高了，那几个大导演开始出言不逊，骂我故作清高，我好言好语低声下气，最后他们还是对我动手动脚。我竭力挣扎，可嘴巴被衣服堵住，手脚也被束缚，逃无可逃。最后的最后，我衣不蔽体地蜷缩在角落里，浑身淤青，泣不成声。他们拍了视频，一脸艳足，玉霜小姐很有诚意，答应你的，我们会做到的，哈哈哈。他们走后，裴云舟这才赶过来。其实在我意识到不对劲时，打过电话催促过裴云舟，可被挂断，然后就是关机。此时他的眼神中有震惊、错愕、愤怒，
我清楚，那些人手中有我不雅视频，就算曝光，下场也是我名声全无，无戏可拍。我拉住要报警的裴云舟，哭着说，对不起，是我喝多了。算了吧，我不知道这一句话会让裴云舟彻底改变对我的看法。裴云舟以为我看重声誉，他不甘的一拳砸在地板，骨节血肉横飞。之后我患上抑郁症，不得不退圈，接着嫁给了裴云舟。他求婚时铿锵有力的承诺过，他不介意我的遭遇，他会疼惜我。在离开前，我见了季思怀，他很不解，理由呢？现在正是你的事业辉煌期。我故作平静，心中波涛起伏。思怀，我累了，我5岁就接戏，苦心经营20多年，总有累了想休息的时候。季思怀追问，因为裴云舟，他是我唯一信赖的朋友，也是真心疼我的大哥哥。即便我介绍裴云舟去雨季时隐瞒关系，这个人精也能看出来。我点头一笑，是啊，我终于要有个家了。见他满脸忧愁，我俏皮的眨眼，打趣，不要太想我哦，你也早点找个女朋友。季思怀轻叹一声，抱住我，看着长大的妹妹要走了，怎么会不想呢？我与裴云舟没有举办婚礼，我去了一座海边小城，安居在那里。由于抑郁症，我很长时间没出门，怕光，怕人多。季思怀想来看我，被我数次拒绝，他欲言又止道，你要好好的，我才会给你老公安排好的剧本。之后裴云舟主演了几个大导演的片子，彻底在国际影坛打响名声。那我看中的少年真的很优秀，会有更多的人见证他无限光明的未来。高跟鞋跟不知道什么时候扭断，我一瘸一拐的去打车，冰冷的晚风吹在我的脸上，妆容凌乱。一辆黑色宾利停在路边，车窗缓缓落下，季思怀西装笔挺，闲适温和，他眉眼深邃，发白的指尖紧攥着方向盘。妹妹，我不是说过了，要是过得不幸福，我绝不同意你们在一起。来到季宅，灯火通明，季思怀为我红肿的脚踝上了药，他面色阴沉，似是压着火。起初我强忍情绪，什么都不想说，可当季思怀揽过我的肩膀，靠在这坚实温厚的胸膛，听他嗓音温柔地说，告诉哥哥别独自承受时，我的眼泪再次汹涌落下。我将这几年对裴云舟的付出却换来身心俱残的结局统统倾诉出来。季思怀黑着一张脸，额角青筋暴起，怒不可遏，最后满眼都是对我的心疼。他沙哑哽咽，妹妹，你太辛苦了，你这几年都是怎么熬过来的？是啊，日日夜夜我都在水深火热之中，只能硬熬。季思怀又劝我离婚，让我别再拿真心喂狗。我抽了一下鼻子，淡淡一笑，在他选择去找乔治时，我们就再无可能了。但他是一根扎在我心头多年的刺，一时半会儿不能利落的全部拔出来。季思怀紧张地问，既然你和日月没有签约，那来雨季怎么样？我帮你把刺拔出来。我没有犹豫地答应下来。至于强暴我的人，季思怀目露阴狠，却是笑着拍拍手，我这人最喜欢解决毒瘤了，维护社会清净人人有责嘛。这一晚我睡在了我原先在季家的卧室，和以前别无二致，枕头柔软，被子也很柔软，将身子放松地陷进去，太久没有睡得如此踏实。次日季思怀笑眯眯地看着我吃完早餐就拿上车钥匙走了，声称净化空气刻不容缓。我来到日月传媒，原定今天和日月签约，现在我只能深表歉意。但裴云舟突然闯进办公室，扼住我的手腕逼问，为什么拒绝合作？日月不是你最合适的合作伙伴吗？工作人员见状面面相觑，默默退出去。我挣不开他掌心虎口的桎梏，平静的开口，我决定去雨季，你可以继续捧乔治，不用在意我的存在了。裴云舟咬着后槽牙，你昨晚没有回家，是去季思怀那里住了，你是不是让他碰你了？他的质问让我觉得好笑，我故意模棱两可回，碰了又怎么样，至少他敢抱我吻我，你敢吗？裴云舟眼中怒火欲盛，抬起我的下颚，似是要证明什么，冰冷的触感在我的唇上抚落。乔治大力地转过来，将裴云舟拉过去，我的脚踝再次一崴，痛得倒吸一口凉气。云舟，这里是公司，你是想被发现你们的关系吗？乔治如蛇般的目光瞥向我，轻勾唇角。之后在乔治的挑衅下，我们扭打到一起，裴云舟将乔治拉开，我不客气地还给他几巴掌，可当我要走时又被他拦住。男人黑色风衣，气质出尘，悠悠凝视我，玉霜，我们谈谈。没什么好谈的，我避开他伸过来的手。裴云舟满眼受伤，我们非要互相伤害吗？我还没说话，乔治啊的一声装晕倒，裴云舟立马过去，也好他没空阻拦我了。我离开时的心情还挺爽快，毕竟我多打了乔治7个耳光，总体来说我赚了。一周后我和雨季签约，季思怀动用季家势力将我的不雅视频全部销毁，且找到其他被伤害的女孩们，于是我完全脱身。那些女孩会出庭指证，就当我如释重负时，收到一段几秒视频，看起来是从门缝偷拍的，画面中正是我被凌辱的场景，手机咚地掉下来，我也浑身无力，哆嗦地跌坐在地上。当年现场竟然还有其他人，又一条信息发来，今晚12点前，500万。
买断你的桃色视频。我面色惨白，竭力保持冷静思索，是给钱还是报警？如果给了这500万，保不准还有更多个500万。我选择报警，但对方知道我的住址，且猜到我的意图，提前安排人绑架了我。在颠簸的车途后，我被扔进什么地方，眼睛被蒙，手脚被捆。不久，有高跟鞋踩在地面的声音，那人用变声器逼问我的开机密码和支付密码。我冷笑道，都什么时代了，还玩绑架和抢劫？你既然清楚我的身份，那就知道我一旦失踪，警方绝对追查，趁你们还没酿成大罪，立刻放了我。对方静默两秒，一巴掌甩我脸上，接着又是啪啪啪。17个巴掌过后，对方手疼的停止，我被打得眼冒金星，一嘴是血。行，来硬的是吧？我立即报出了密码，小女子能屈能伸，保命要紧。后来我被关在那里3天3夜，滴水未进。就在意志薄弱之际，迷迷糊糊看到季思怀带人闯进来，再醒来是在季家的卧室输液，医生叮嘱完注意事项，房间里只剩我和季思怀。男人眼圈泛红，下巴上是稀疏的青黑胡渣，我头一回见他此般潦草。季思怀说绑匪已经被抓，但他们受人指使，将我放在那个郊区地点后就走了，而真正黑手有意避开监控，利用刷单转移钱财，暂时还没落网。我点点头道谢，季思怀咬了咬牙，像是还有别的事要说。我没有在意他的支吾其词，我在可笑自己身陷囹圄，前来营救的却不是自己的丈夫。但我很快知道，原来这几天裴云州忙着找公关删帖子，还误会我是故意躲在季思怀这里，因为那个人在刷走我的钱后还是把视频发出来了。网上声音褒贬不一，有骂我为上位毫无廉耻的，有可怜我是受害者的。季思怀将我看得很紧，24小时都让人陪护我，生怕我自杀。我看着很像想不开的样子吗？我问。季思怀嗓音嘶哑，握住我皮包骨的手贴在他的脸颊，妹妹千万别轻生。我扯了扯嘴角，我应该是不会自杀的，我妈死之前那么想活命，还让我好好活着，至少我得替她好好活着，但不会再演戏了。对不起思怀，我刚和雨季签约就冒出这样的事，一定让你和公司很为难。季思怀忙不迭否决，不会，那些都不重要，什么雨季什么演艺圈，我从来就没在乎过，完全是因为你我才会涉足。他说着居然哭起来，如野兽哀鸣，呜咽不止。我知道这个圈子乱，你又那么热爱，我劝阻不了你，便以我的方式保护你，明明之前都把你保护得很好，为什么为什么还是出了差池？我清楚这些年来戏路很顺，运气占2分，实力占3分，季家和季思怀占5分，因此流言中的大佬根本不存在，只有这位哥哥为我遮风挡雨铺好花路。可我和裴云州确定关系后，我有意和他拉开距离，甚至不让他接触我的事，兴许如今的种种都是我的自作自受。调养好身体后，我戴上帽子口罩，低调地回到公寓，裴云州就躺在沙发上消沉落魄，满身疲惫，他黑压压的视线投来，终于肯回来了。我一时无言。在季家，我做好了思想准备工作，也草拟好完整的说辞，可当正面对他时又说不出来话。裴云州不知道请我被绑架一事，只以为我是躲够了，他走过来竟然能突破心理防线的抱住我，突然如此亲密的距离让我很意外，可搁在那场杀青宴前，我还会因为这个怀抱泪流满面，但现在我的心湖平静，不生半点波澜。裴云州尖削的下巴埋在我的颈窝，沉沉的发声，网上的视频暂且被删完了，那些恶意传播的都会负法律责任。双双，我几天都没怎么睡觉，让我靠着你睡一会儿。我闭上眼，终于启唇，我这次回来是要和你离婚的。裴云州猛地直起身子，阴损的视线凝着我，你说什么？裴云州，我们离婚，这不是商量，是我单方面就做好的决定。他的脸色阴沉渗人，咬牙切齿，玉霜，你这些天和季思怀做了什么？我没追究就算了，你怎么敢和我说那两个字？你怎么敢这么狠心？我静默几秒，理智的分析，裴云州，我不会回演艺圈了，最后一点连我是要的，而你还有大好前程，趁我们的婚姻没被曝光，只有离婚才能让你不再受我的牵连。我深呼吸一口气，挤出一个笑，分开以后你要接更多更好的剧本，我会去影院支持你的票房。裴云州按住我的肩膀，将我抵在飘窗，不可置信地逼问，和我离婚是因为乔芝吗？是因为我为了乔芝忽略你吗？我可以解释的，不是因为他。我冷静地否认，我不会把出轨的过错率先归咎在女性身上，男人分明可以守住底线，划清界限。我想了很久很久，可能你并不在乎我，否则怎么会以伤害我这种方式来让我后悔。最后我谢谢你替我删除那些视频，也谢谢你这几年的陪伴，我已经释怀了，你也释怀吧。我尽量保持语气平稳，我想让裴云州能仔细听完我的话，可是他一个字都没有听进去。裴云州将我逼得更紧，目眦欲裂，低吼质问，你的心是石头吗？
要怎样做才能捂暖？我好爱你呀，为什么你就不能爱我一点？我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我自认作为恋人、妻子，该做的都做了，不该付出的也付出了，在他眼中，那些都不是爱吗？可他呢，口口声声说好爱我，却一次次拿刀子扎我的心。我将一张照片甩过去，是几个月前用100万换来的他和乔治接吻的照片。我讥笑道，别恶心我了好吗？这就是你说的爱吗？裴云州格外震惊，拿起照片看了很久，问，你从哪里弄来的？我反问，那照片是真的吗？裴云州僵硬又艰难地回了个是。我耸耸肩，好，我成全你们。不，那次亲吻是个意外，我和他。裴云州顿住，像是想到什么，他倏然松开我，摔门而出前丢下一句，我有点事要去调查一下，你等我回来。两天后，裴云州憔悴落寞地出现，他愤怒地捶着墙壁，语气中悔恨万分地说出他的调查结果。原来在我出事的那晚，他早就到了酒店，却被乔治拉去叙旧，这才耽误了救我。可在看到我甩出来的亲吻照片后，越发觉得巧合。结果一查，才发现乔治目睹事情经过，不仅拍下视频，还故意阻拦他，谋划绑架并发布视频的就是乔治，且还在他的账户里发现我之前的200万转账记录。这个惊人的事实令我无比诧异，不曾想当年冷漠旁观还偷拍的人竟是乔治。我与他无冤无仇，他却处心积虑地谋害我。而裴云州不会在物质上亏待爱人，他何必利用他来勒索钱财？我缓了好久才回过神，冷静地开口，为什么要把这些事告诉我？是想在他的罪行没有被揭发前让我放过他？裴云州愠怒地否认，怎么可能，我从来就没有喜欢过他，就连唯一有过的那个吻也是他强行碰上来的。接着他将一个 U 盘递给我，说乔治进入演艺圈后，背地里和不少权贵厮混的同时还敲诈勒索他们，这里面是我搜集到的证据，包括绑架你和爆视频一事。他试图拉住我，讨好的语气，可怜兮兮地道，我就是一个大傻逼，我过去对乔治的偏护，一半是出于刺激你停止付出，一半是从他身上找一点你过去的影子来得以慰藉，现在你可以随意地处置他，我也无所谓我们隐婚的事被曝光，只求你不要离开我，我们不离婚好不好？我怔了怔，明白了他把乔治犯罪的证据交给我，不过是在试图获取我的原谅。可是裴云州，就算解除所有误会，你对我造成了一次次微小的伤害，已经凝聚成巨大的伤口，那是无法泯灭消除的疤痕啊。我不着痕迹地避开他的触碰，口吻坚决，裴云州，我们回不去了，真的，我想通了，就算没有乔治插手，我们也回不到过去了，演艺这条路还很长，我去不了，但你还有更美丽的风景去看，别在这里栽了。裴云州瞳孔骤缩，瞠目追问，为什么不能？就算所有人都知道了你的遭遇，但我毫不在乎，你还在赌气我不肯碰你吗？我不会再抗拒了，我现在证明给你看，我可以吻你，也可以要个孩子，我们够了，别说了。我打断他，裴云州不死心，冲过来胡乱地亲我，我奋力地反抗着，在已经消磨情爱后，这种亲吻只让我无比厌恶。他看出了我满眼的嫌恶，僵硬地停止动作，站在原地，就好像从我眼中看到了曾经对我的所吻避之不及的自己。深秋的风冷冽，裴云州失魂落魄地趔趄离去。我眯眼瞧着手上的 U 盘，思索着如何在不脏了自己手的情况下，让乔治也尝尝身败名裂的滋味。之前被受害女孩起诉的几个大导演个个有权有势，认为事件没有发酵，还在垂死挣扎，而如今因为网上的视频风波直接坐定他们的罪名，所以正怒不可遏地寻找凶手。我心思一动，将乔治做的那些事秘密地泄露给被他玩弄的傅少和导演。此时乔治还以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直到黑料铺天盖地的蔓延，而他自然第一时间去请求裴云州帮忙。裴云州对他避而不见，还立即做出声明，日月传媒绝不会和劣迹艺人合作。乔治走投无路时，又被傅少和导演找的混混们带走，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等他吃尽苦头后，我再告其绑架和勒索，让他在牢里踩一辈子的缝纫机。至此，我与乔治的过节仇恨是解决了，但还有一件更为棘手的麻烦事，即裴云州始终不肯离婚，想方设法地挽留我。但纵使他爱我，纵使没有出轨，我们之间也隔着鸿沟，再也回不去了。季思怀忍不了了，说我当年遭遇那种事，全都是因为他。他要不是为了你，犯得着找人牵线那几个导演吗？你想用着他给你的资源，你能走到如今这个位置，全都是他耗尽心血打造的。我赶紧捂住季思怀的嘴，让他别再说了。裴云州怔愣一瞬，红着眼睛望着我，他那话什么意思？不是你为了好资源才巴结那些导演吗？季思怀忍无可忍，掰开我手，怒斥，放什么猪屁，他从来都是坚守原则，不会攀附任何人，就连我想要给他什么都得偷偷的给，不被他发现。我连忙扯着季思怀离开，都已经是过去的事了，没必要再提。但裴云州是聪明的人，稍微一调查就发现视频中的几个男人正是后来给他安排大制作影剧的导演。在我要搬离公寓的期间，
裴云舟神色落寞的出现，男人萧条的身影，尽显无助的情绪。双双，你那时是为了我才安排那场宴席吗？既然被他发现了，我也不再隐瞒。对，是因为你在看魏导的电影时说将来能拍一场他的戏就好了。那时的我一心只是想帮我的爱人实现这个心愿，不告诉你是不想你自责，原本就是我一厢情愿，后果我自己认了。裴云舟崩溃地跪了下来，双手捂住脸，晶莹的液体穿过他的指缝滑落。我才知道你为我付出了那么多，从很久很久以前你就呵护着我这颗不值钱的自尊心，暗暗给我安排剧本引荐资源，可我全然不知，还以为自己终于被赏识，终于能一步步向你靠近。我对你无数次的抗拒，我还骂你贱，我还说你不如乔治干净无瑕，这等于在拿刀子捅你的心啊。我没有伸手去拉他起来，因为我的心的确被他捅得千疮百孔，但已经回不去，就必须向前看。裴云舟，我已经释怀了，我会离开这座城市，你也别再固执了，离婚对你我都好。之所以没有起诉，是我在等他的心甘情愿，如果他真的还对我存有爱意，他会怜悯我，放开我。裴云舟姿态极低地伏在我的腿边，一遍遍地恳求着，不离婚好不好，我们还好好的好不好，是你亲手送我到这个位置的呀，你忍心走吗？我笑了，不好，我也不差你这一个，这是我的女一号被替换时她亲口对我说的话，而当返还给她时，她才知道言语的伤害力往往比刀刃还要刻骨铭心。拿离婚证那天下着小雨，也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裴云舟将名下财产几乎都给了我，她消瘦很多，眼底遍布血丝，问我能不能陪她去一个地方。我心咯噔一下，讶然问，你是指那个剧院吗？她也记得。裴云舟愣住了，一脸惊愕，又压着深深的喜悦，你知道，你居然没有忘记。我微微一笑，冲他眨了下眼睛，从你跌跌撞撞地闯进我的休息室喊我师姐时，我就认出你了。我抬起头看着碧蓝的天空，裴云舟，我是真的爱过你，我想我现在还是爱你的，可相爱容易相守难，往后我们彼此珍重。裴云舟揉着眼睛，声音很哑，你后悔认识我了吗？我指着那大片流动的云朵摇了摇头，你的出现像云在天空有了依靠，可云是不能停留的，所以我没有后悔认识你，只是提携男人本身就是一场豪赌，而我赌输了。裴云舟喉头梗塞无比，半晌才艰涩的落声，双双，你要幸福啊，我会赎罪的。后来这成了最后一面，我不再演戏，不再出现在荧幕上，可我仍旧热爱这份事业。在季思怀的鼓励下，我开始幕后工作，去培养更多优秀的艺人，借他们来带给观众和粉丝更好的作品。又没过多久，我在国外出差时刷到他的死亡报道，影帝裴云舟死在了一个即将拆建的老剧院，是自杀，亲手用细长的刀刃在胸口捅下数刀。我失神着，嘴角的热泪滚烫咸润，我想到那时当我被他拯救后才从最后一排坐到第一排，也看清了他的面貌，少年还小，估摸15岁，皮肤白白的，高高瘦瘦的，他很害羞，垂着长长的眼睫毛，小心地看着我，耳朵红成柿子。我情不自禁地对他说，要永远保持一颗少年热忱的心，我会见证你站在云端的那天，然后我们一起欣赏更美的风景。裴云舟番外，我是留守儿童，平日里不爱和村子里的孩子玩，就喜欢陪奶奶看电视剧。有次我沉迷于名叫草样的女孩的电视剧，饰演女主角小草的演员叫玉霜，只有10岁，我看得热泪呼脸，和奶奶抱头痛哭，嘟囔着真不像演的，小草太可怜了，呜呜。我注意到了这个小演员，从此追她全部的剧，再反复欣赏。玉霜不知道我真是看她的戏长大的，小学毕业我去了父母的城市读书，附近就是影视城，我缠着爸妈送我去历练，我想当演员，我想离玉霜近一点，在一起拍戏，没事时我会去一家老旧的剧院，那儿没有人，我可以承包整个舞台。直到某天，一个美丽的女孩推着坐轮椅的女人进来，我一眼就认出了女孩是玉霜，她们怎么看起来愁眉苦脸呢？我卖力地表演着，总算逗笑她们，可我也是自卑的，连一个招呼都不敢打。我清楚地知道玉霜和我就是云泥之别，她会静静地看着我演完，鼓掌离开。我们隔着一排排座椅，明明很近却又好远，我想抓住这朵遥不可及的云朵。过了很久，他才从最后一排坐到第一排，他对我说，要永远保持一颗少年热忱的心，那会让你势不可挡，所向披靡，不要放弃，要加油哦，我会见证你站在云端的那天。我红着脸点头如捣蒜。后来我每天都在等待，可他却不来了。高考后我如愿考进他念过的戏校，成为他的师弟，没有背景，没有团队，我确实敌不过很多人，但我心中的姑娘说过让我永远赤子之心，所以即便是龙套我也心甘情愿认真对待，我相信我们会再见的。终于在我毕业后出演的校园剧上见到了玉霜，
那一景我是一条通过，因为我太明白与他擦肩而过，又不得不在远处注视的心情。我控制不住我的心，主动去找了他，他好像不记得我了，但没关系啊，那就重新认识一下。自从那次招呼后，我们见面的聚会越来越多，我也慢慢的有邀约了。我在想，这是我的姑娘赐予的魔法吗？随着相处愈深，我对她渴望的愈多，再一次情动的一刹，我表白了。出乎意料的，她同意了，我太高兴了。我在梦中无数次幻想我们的爱情是什么模样，我坚信我的手中会攥紧属于我们的美好结局。我是那么自以为是。交往后，我攒了很久的钱全部用来付首付，我迫不及待的想和她有一个家。我喜欢看她在我面前含苞待放娇艳欲滴的样子，又像是一只仅为我飞舞的漂亮蝴蝶。微风吹过薄薄的窗帘，月光洒进瓷砖地面，倒映着我们起起伏伏的影子。拥有他，与他站一起，是我无数个日夜都在祈祷的梦想。我的占有欲特别强烈，在听到那些关于他和大佬的留言后更无比在意，可我是相信他的。直到进入雨季，我见到了季思怀，那个天之骄子，哪方面都碾压我的人。季思怀和玉霜是众所皆知的好友，他常来雨季和季思怀碰面，虽然他说是来见我的。那天两人站在阳台有说有笑，季思怀伸手捋过他耳边的碎发，他含羞的低垂眼睫，同事们看着太美好了，真是绝配。这一刻我品尝到极度的滋味，因为拥有才会生出这种情愫。玉霜看出我不高兴，哄着我，好，我以后少见他。我点头亲吻他，我想告诉他我不是大度的人，我很小心眼，我很喜欢他，所有的爱意都被杂糅进对他的热吻中。但还有一件事是我介怀的，明明他的咖位不低，却还参加各种圈内宴席。我是男人，我能看出其他男人对他的眼神多么露骨。我不让他去，他一意孤行，他在我眼里圣洁纯白，是一朵不染纤尘的花朵，我希望他永远保持这样，但他不听我的，我很生气。正好乔治回国，我向他说了乔治的事，甚至带他和乔治见面，我并没有看到他的醋意，就好像我有多少前任他都不在乎。我又想到当初面对我的告白，他淡淡的应允，我突然就感受不到他对我的爱了。那晚他给我发信息，让我去参加一场圈内聚会，我生了厌烦，他总是拼命的往上爬，可爬到多高才算高？等我到了酒店，却被乔治拉过去唠嗑，我听不进他的话，满脑子都想着玉霜。我没有注意到乔治在用我手机，后来还扑来亲我，自拍照片，我立即避开他，斥责他不自爱。乔治道，我当年抛下你出国是不对，可我现在回来了，全力补偿你不够吗？我告诉他，我从来就没有喜欢过你，是你一直缠着我。乔治冷笑，果然一个连牵手都不肯的男人怎么会喜欢我。我大步走了，饭局就在楼下，我很快抵达，但推门看到他后，我想杀了自己，如果我早点到，他就不会受伤了，但在自杀之前，我一定会杀了那群禽兽。可玉霜拦住我说，没关系，算了。我呆愣错愕，我想到那些留言说他流转于各个大佬膝下，这一刻我竟深信不疑，我爱的小白花枯萎了。他郁郁寡欢，厌恶太阳，厌恶人多的地方，他不肯给我抱，说自己不干净，却再见季思怀时任他搂得死紧，然后我们结婚了，他全身心在家庭中，这样也好，最好。我惊喜地收到魏导等大导演抛出的橄榄枝，演了不少大制作大片，我学着他努力往上爬，可等到他走出来时，我却有了阴影，是身体的本能，不自觉地避开他的触碰。我归咎于三种原因，一是我的身体觉得他肮脏，二是我的灵魂觉得他不爱我，三是我始终自责我那晚去迟了。但来日方长，我们还有很长的时间再重新谱写我们的爱情，只是变故发生了，玉霜竟然要复出，我难以置信。我不是过去的裴云舟，现如今我有能力保护他，我不想他抛头露面。我从沉默到出声阻止，再到报复心理作祟，甚至为了让他后悔，我采取了极端方式，像是明知道有记者蹲守，我扶住故意跌倒的乔治，制造绯闻，还喝了酒让乔治送我回去，提前报给他密码。我想让玉霜吃醋，想让他回归家庭，但他的表情好平静，为什么不发怒和质问？我解释什么都没有发生时，他依旧淡淡说好，就像我告白时他轻飘飘的那个好，他是不是根本就没爱过我？我胡乱猜着时，避开他试探性的吻，再后来替换本属于他的女一号，在片场送乔治奶茶，以及杀青宴上对乔治的维护，甚至说着残忍的话，都是想让他嫉妒，让他后悔。我迫切的想让他妥协退出荧幕，证明他对我的爱。现在想想，我真是傻逼，那是在往他心口捅刀子。我抓破头皮，绞尽脑汁，我想不通，我们本该是相爱的，为何一切变得无法回到过去？是我日日夜夜的期盼才得到了他，可为什么到最后我却亲手弄丢了？离婚后因演员丑闻导致追逐星光禁播，
我独自看着底片，才发现这个剧本是玉霜写的，而里面的男女主是以我和他为原型。我无声地站立着，痛入骨髓，大骂自己该死，可被替换女一号的他必然比我疼得千百倍。偌大的屋子里，我哭得像个傻子。我浑浑噩噩地来到那个剧院，听说他要拆迁了。我学着少年时站在台上演着独角戏，我不断地想着，如果早点发现他的付出，全心支持他，坚定他对我的爱。可惜在闭上眼的那一刻，一只蝴蝶轻盈飞过，远处玉霜牵着一个孩子对我灿烂笑着，那是我们的女儿吗？真可爱。原来我曾追逐到万丈星光，只是在天亮时又将她抛弃。完结撒花。